大家晚安。好，就这第一首歌气氛好闷哦，怎么会这样？说说一下吧你。不会啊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汪门乐团，耶、yeah!。你好尴尬，你怎么可以自己先尴尬？我们的乐风跟我们个性差太多了，所以就是人总是要有非常阴暗，不是阴暗，比较有冷静的那一面，就是我们曲风是比较冷静一点点，但是我们内心是很澎湃热情的，是不是？你为什么要蹲下去？哎、欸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没有人理我，是不是？是，哎、欸，谢谢，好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会带来一些歌，那这些歌呢，就是有一些是我们自己的创作曲，那有一些是我们觉得蛮好听的曲子，然后我们把它重新做诠释的部分这样子。那因为就是我们所挑的歌都是比较独立乐团的歌，所以很多人都我们说，哎、欸，你们创作好好听哦，你是全创作乐团，我们会朝这个方向努力这样子。干嘛？好啦，你讲一下话好不好？因为我想喝一下水，我很紧张。好，嗯，你为什么要紧张？你又没有还没有唱歌。你要讲什么？哦，刚刚那首歌是那首歌其实不是我们的歌，那首歌是一个乐团叫银巴士，叫做什么 Sliver Bus， 他的歌啊。对，你今天终于知道那个乐团叫什么了吗？他这首歌叫做 Today。对，嗯，好，那。冷掉了啦！哦，好，那下一首歌，你不是要喝水吗？哦，好。啊，在你喝水的期间，我们就来进行下一首歌吗？有你吗？有你吗？没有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也是 cover 的曲子。那这首歌是，这个什么乐团？这什么乐团？哦，波光折返，波光折返，就是市面上乐团有一些四字成语的。来，举个例子。很多，我们乐团，波光折返，呛极波啦，还有什么什么旋什么旋的，张旋啊，开始吧 ，Sorry， 这首歌是波光折返的潜意识。向往的海。
我已不再是原来那个我，或许世界上有很多的我，我潜意识去找另一个我，我不想再继续虚伪的我，别再问我无脑袋装什么，只有上帝他懂。是，因为这些歌真的是没有人听过啊。为什么变这样？来介绍一下团员好不好？交给你了。哎，为什么交给我？因为我要按我的给西桃啊。哦，不是哦，不是这首。不是啊，不是这首。